大家好，我是 Jasmine。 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是我从小学住到现在二十几年的家。那在这二十几年的过程中呢，我们有动过几次摆设，也有更新过几个大型家具，但大体的装潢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改变。那终于我们要在今年给它来一个大变身，也就是接下来我们马上要开始进行这个老宅翻新的改造计划。那在正式开始动工前呢，我想说先来拍一下它现在的样貌，除了是做一个 before 的对照组之外呢，其实也是给我自己留个念，毕竟它也是陪了我二十几年的一个房子。好，那现在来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家的格局。我们是一个楼中楼的房子，所以这边可以看到一个楼梯。那大门进来这边呢，就是我们的玄关区，这边有放了几个挂钩，可以放一些临时的衣服。然后这边是我们的鞋柜等等，其实应该看得出来我们有断舍离过，稍微整理过，所以妈妈算是维持的还不错。玄关这样走走走抬起头，就是我们家的客厅。客厅后面紧接着就是厨房，我们家是一个长条状的，然后这边有一整面的窗，所以采光其实还算是挺好的。那沙发旁边呢是我们的神明厅，然后这边是一个小茶几。那这一侧电视墙呢，就看到非常多柜子，这些都是我们从一搬进来用到现在。大家可能会很疑惑说，为什么这些柜子现在都是打开的，因为它上面本来应该要有一个像这样的皮革把手，但真的用太久了，所以它全部都断光光。那因为我们之前都有整理过，所以现在里面东西都是按着逻辑放。那为了要让妈妈好使用，就先都呈现一个打开的状态，然后包含电视柜这个也是坏掉了。那从客厅这边这样转过来就是一个走道，在去厨房之前会先经过我们的厕所。厕所先给大家看一下，这是一个还蛮传统老旧的厕所。厕所转回来以后，这个走道过来就是我们的餐厅还有厨房。那厨具呢，就是当初建商付的，它是一个一字形的开放式厨房。对，那右手边这边就是我们的餐桌，这餐桌也是用了二三十年。然后再过来呢，这边有一排非常杂乱的餐水柜。对，就是反正收纳空间不足就加一个加一个，到最后就变这样。那其实原本这边还有另一座，但那个我们已经先清掉了。然后目前剩这三座，到时候也都是会清掉的。那厨房的右边呢是我们的阳台，那左边呢就是我们的和室。那这个和室原本是我们的书房，后来又把它改建成一个客房，但我们现在因为疫情嘛，已经很久没有人来住了，所以我们就把床啊那些都撤掉了，之后应该会当我们的储藏空间。那在准备上楼之前呢，会看到楼梯旁边有一个门，它里面是一个像哈利波特那样的小阁楼，没有楼梯下面的收纳空间。那因为这个楼梯它很深，所以代表这个收纳空间也超级深，而且它到最底之后还会再往左边还有个空间。基本上这么深的收纳空间是非常难使用的。那其实这空间呢，我们整理过非常多次，也换过很多种不同的收纳工具，但最终都因为它真的太深了，而且又是楼梯的关系，它有一个高度倾斜的高度在，所以非常难放东西，也非常难拿东西。那我们这一次讨论过后，就决定把它拿来收一些大型的电器，比如说我们家有暖气啊，夏天有电风扇，这种冬天跟夏天的大型电器，那这样子一年只需要换季一次就可以了。那二楼呢，基本上就是我妈跟我的房间，然后还有一套卫浴。但因为我比较少住家里的关系，所以我房间不会动。那我妈妈房间会做简单的装修，还是给你们介绍一下。提到二楼，这边就是我妈房间，这边是她房间的门嘛。然后一抬起头，这边原本有放一个化妆桌跟五斗柜，但我们前两天都把它卖掉了，因为断舍离之后发觉用不太到。然后右手边是他的衣柜，然后再转过来呢，就是他的床，再往这边转呢，就是他的电视柜。然后以前啊，最以前这边是放他的书桌，但后来他用不到以后，就开始堆叠各种收纳柜。这已经是我们清掉过，然后这些之后也会再清掉一次。那从他的房间走出来，正对面这就是我的房间，那转过来就是我们二楼的卫浴，基本上他的格局跟一楼一模一样。不过我们大部分时间都还是在一楼洗澡，所以这间卫浴主要的功能就是拿来
半夜上厕所，然后还有我的洗漱啊什么会在这边。那分享完我们家的格局，就来聊聊为什么会想要做这一次的老宅翻新改造吧。最一开始让我起心动念想要改造这个家的地方就是这个厨房，因为这厨房是当时候买房子建商直接付的，大家可想而知它就是最基本的那种厨房，那而且也是20多年前设计的，所以包含它的收纳空间其实非常难用，基本上它这整座厨房只有这边有一个抽屉栏，其他全部是打开的开放式柜子，就收纳上很不方便，然后在以前的那种火炉的结构也很容易长蟑螂，对，我每次晚上下来这边都会觉得就是在冒险，因为通常关灯以后蟑螂就会出来，然后我又比我妈妈晚睡，所以我只要半夜的时候下来，基本上我就是来迎接蟑螂，然后就要准备好一些工具。对，然后再来是它有一些柜子的五金也已经坏损了，你们可以看到这个门，它其实就是已经这样子，有没有不太能正常使用？然后里面的空间因为整个板材什么都老旧有关系，所以也真的就不是很好清，也不是很好用了。那在我们决定要把厨房厨具换掉的没多久，这个炉子也正式的寿终正寝，所以等于说这一整套厨具现在唯一能正常运作的就是洗手槽而已。而且你看到这边这个灯也是这样歪歪斜斜的，我妈也还是继续用。总之呢，最一开始其实只是要换掉这套厨具，但是因为看到了家里还有其他的状况要整修，就想说啊，那不如一起用吧，就搞到最后就几乎是整个一楼要重弄这样。那再来呢，你们可以看到我们客厅旁边这座墙的壁癌非常非常非常的严重，所以我们这次也会针对这一块墙好好的去重做硬体上的装修。那我们家呢是属于一个夏凉冬冷的家，夏天非常非常凉，冬天呢非常非常非常的冷。我自己在这边长大的时候其实没有感觉，是我去台北住了几年回来以后发觉我们家真的是一个很冷很冷的家，因为小时候我的亲戚可能来住的时候都会说我们家真的很冷，那时候完全无感，到长大有比较以后才有伤害。那我们自己判断呢，有可能是这面墙太潮湿，所以有湿气跑进来，也有可能是这扇窗它本身的密合度不够，所以我们这次也会把窗户换成气密窗。那除此之外呢，我们家还是一个大西晒的房子，就每到下午这一整面窗就会有大量的阳光洒进来，我自己是觉得超级喜欢啦，采光超级好。如果只有我自己在家，我就会把窗帘全部打开，躺在那边晒日光浴。但是要考量到我妈妈还有 QQ， 就我们家小狗狗的眼睛健康，要避免白内障，所以我们就还是都有装窗帘。但是因为西晒的关系，窗帘常常发生脆化的情况，这20几年来我们已经不知道换过几次窗帘了。那这一次我们也会针对这样的情况去挑选适合的材质还有适合的形式。那卫浴呢也是我们这一次改造规模越来越大的一个原因之一，因为我们本来是完全没有要动卫浴的，直到前几个月二楼的马桶坏掉了。那楼上马桶坏掉本来就只是要换马桶，但讨论到最后是一楼跟二楼的卫浴都要直接重做。那原因是我们家的卫浴都是浴缸，上下两层都是。那考量到以后妈妈年纪会越来越大，我们希望可以打造的是一个年长者友善的浴室，就不要这样还要抬起脚跨进去，也许以后这样就会有点危险了。再来，我们家卫浴其实是没有暖风机的，就20多年前的房子可能没有这个观念吧，我不知道。反正我刚好提到我们家非常的冷，所以在冬天洗澡真的很痛苦。我们家浴室都一定会常备一台这种叶片式的暖炉，但这一次就会直接把暖风机一起给装上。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家卫浴其实收纳空间是还蛮不足的，可是我妈妈又很习惯在卫浴里面化妆啊保养等等等，所以我们这次也会加强收纳空间的部分。那这一次为什么要进行这个老宅改造，最后一个主要原因就是提升这边的生活品质，也就是提升我妈妈还有 QQ 的生活品质。因为我自己搬出去还蛮久了，然后在外面生活我也一直是致力于打造一个自己喜欢的舒服的生活空间，所以我希望可以把这件事也带回来我原本的家里面。那接下来就来分享一下我们预计要做哪些改造。不过这次老宅翻新我应该是会出成一系列的影片，包含装修的过程啊，或是完工后分区来跟大家做比较仔细的分享，
所以大家可以锁定一下。那当然第一手的资讯我也会更新在我的 Instagram， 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我的 Instagram 看看。那今天就简单分享一下我们的计划。好，那首先是玄关的部分，大家可以看我们这边有一个半弧状的区隔，这边就是玄关这一块。我真的苦恼还蛮久的，因为我们一楼是要改成铺木地板，但是呢木地板又会跟这边这个楼梯的木地板很难去做搭配，所以我们目前的计划是楼梯应该会改色，然后这边整座这个圆弧状可能都会拆掉，然后看到这边旧式的木头颜色应该都会改色。再来客餐厅的部分呢，因为我们家的格局其实还算蛮好的，就整面的窗户，然后前后长方形，所以前面客厅后面餐厅这格局是不会动，然后电视沙发等等的摆放位置也都不会动，但是这面墙，就这面电视墙呢，我们会把它打掉，做成矮墙，让它的通透性更好。至于这个沙发呢，我目前还在跟我妈讨论中，就我是很想把沙发换掉啦，因为我觉得它的颜色啊款式就都不是我的菜，但毕竟这个房子是我妈住为主，然后她很喜欢这个沙发，所以我们就还在讨论中。那餐厅的部分呢，现在可以看到那个凹槽里面有一个柜子，这边又有一个柜子，这边有个柜子，然后其实本来这个旁边还有个柜子，那个我们已经清掉了，但总之这些零零散散的餐水柜之后都会统整起来。那这一座用了非常非常久的餐桌呢，也会跟他说拜拜，也谢谢他这二三十年来的陪伴。那厨房的部分呢，刚刚有说会整套厨具换新嘛，那合适这边有个小台阶，我们到时候会把这个台阶拆掉，然后冰箱直接左移，那整个一字型厨房就会再更加长一点。那这个合适内部呢基本上不会动太多，不过外面我们应该会把门也改色，然后这个造型的线条的东西会把它封起来。那浴室的部分呢，刚刚有跟大家说我们上下两层楼的浴室都会整个打掉重做，具体会长什么样子呢就可以敬请期待一下。最后呢来到了我妈妈的房间，噔噔，很好笑，它的窗帘两边是不同的，到时候这个窗帘呢也会换掉，因为这跟楼下一样是西晒房，然后她自己是不喜欢这么长时间晒太阳的。然后这边进来这个电视柜呢，也会把它整个做成收纳柜，然后电视外移出来壁挂起来。那今天的影片呢，也有帮大家准备一个 checklist， 如果你也有想要改造房间的这个念头，那不一定是这么大规模的翻新啦，也许只是重新布置你的房间，重新布置你的书桌，那你不妨在开始买布置品、装饰品或是收纳用品前，可以先检视一下下面这两点。第一个呢，就是先要观察你们在现在这个空间里面的生活习惯有没有哪里用得很不顺手，那就是要从这些不顺的地方开始下去着手改造。举例我们家而言，第一个就是我们在楼梯下有一个储藏空间，那个空间非常非常的深，所以我们以前整理过好多次，但最后都因为东西太难拿，所以根本就忘记里面放了什么。或是像 QQ 的东西其实是散落在家里各个角落，它的尿布是在储藏室，罐头是在这一间，它的饲料是在我们家客厅桌的旁边，然后衣服可能是在某个抽屉柜里面，总之就是散落各地。那又或是说像我们家的橱柜其实非常多个，因为我妈只要觉得收纳空间不足，她就会再买一个新的，所以刚刚看到一整排有非常多款式不一样的橱柜就是这么来的。那其实以收纳空间来讲是非常足够的，可是收纳没有系统性会导致你不知道自己有买过那东西，然后又重复购买，或是说它就这样被遗落在角落，很多年后你才发现它过期了，那它在那边它就占据一个位置嘛，所以当你买新的东西你就会觉得啊没有地方可以收，然后就再买新的柜子，无限的循环。所以在你开始规划新的动线之前，你要先去观察目前的空间出了什么问题。那以我们家的例子而言呢，我们是下礼拜要动工嘛，那在动工之前我们已经陆陆续续整理了非常多次，丢了很多东西，然后也把剩下的东西有重新做收纳，重新做归位。那也是在这个过程中发现，其实老一辈的人他们并不是不想要好好收东西，也不是喜欢凌乱，而是他们没有那个知识，没有那个怎么说，没有那个经验说要怎么去把东西好好的收整齐，收得有系统，收得自己不会忘记。所以我觉得如果大家愿意的话，其实是可以带着家里的长辈去做这件事，他们可能没办法一次到位，但是在过程中他们真的会进步。就是像我们家现在很多东西，我妈真的都会归位，
就我也是蛮惊讶的，觉得很棒，有进步。那第二点呢，其实是跟刚刚有一部分是异曲同工之妙的，就是断舍离这件事真的非常非常重要。我前阵子去听了一个软装师 Carol 他的讲座，在那讲座上我听到一句话，就是脑袋被暴击的感觉。虽然你们现在听起来会觉得很理所当然，但是我不知道，可能对当时候那个情境跟这句话特别有感触。他说呢，一个软装师或是室内设计师，他是为一个空间做加法，整理师他是为一个空间做减法。那如果你在这个空间里面东西过多，其实是没有余地去做加法这件事情的。你们就想象一下，一个空间如果它堆满了东西，连收纳都还没做好，要怎么样去摆那些漂亮的装饰品？又或者是你有漂亮的窗帘、漂亮的家具，要怎么样在这坨杂物里面凸显出来呢？那其实断舍离，我觉得真的是一门还蛮深的学问，那要讲真的讲不完。不过我在自己带着妈妈整理家里的经验呢，是觉得最需要的就是耐心。那在这个过程中呢，真的要非常非常有耐心的去跟他解释，或是慢慢的感化他说，为什么这个东西过期了不要用，或是这东西你真的几十年都没有穿到，其实你真的不会穿了，就是你需要慢慢慢慢的来，因为他不可能一下就丢到说，哦，真的只有比如说从100件丢到只剩3件，不可能，我们自己可能也做不到，所以这件事是急不得的，就慢慢来。我自己的想法是先求有再求好，我们就先让他丢那些他最狠的心丢的东西，那也许过了半年后，我们可以再来检视一次，说，哎，那上次筛选过后的这些是不是真的都有穿到，真的都有用到？那那时候他可能又再会更有一点决心，再丢掉一些当时候舍不得丢的东西。那我相信大家可能也听过一句话，就如果你真的堆了很多东西的家，其实你想想看，当时候我们买一个房子，一坪都是好几十万。那你把它堆起来，其实你就是花了好几十万在囤放那些你用不到的东西。对，就是鼓励大家可以开始进行一些断舍离。那这部分我也是在学习的路上。好，那今天老宅改造系列的第一集就到这边，希望大家喜欢。我们家下礼拜就要动工了，非常期待，也有一点紧张。之后我会继续整理成影片分享给大家。那如果想知道最新的动况的话，其实还是可以到我的 Instagram 来看。那边我会分享比较多可能影片不一定会拍出来的东西啦。那最后呢，就大家可以留言猜一下我们家一楼会装什么样的窗帘款式，我自己还蛮期待的。 OK， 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拜拜。